好，刚刚我们把图案秀出来，然后接着我们要看文字的部分。好，文字的部分哦，我们用 text style 这个可以来设置文本的风格哈。那可以干嘛？像这里，我们 body 的部分呢，一样，我们回到直接用 center 这个组件哦，先把它置中，然后呢，里面哦有放了一个叫 text 的这个组件，那它的内容是这个，然后后面你可以用style 哦 style 是它样式啊，用 text style 去定义它。那这里面就有包含什么字的粗细，好，然后还有字的大小，还有颜色，好，这个颜色呢，我们是用绿色，然后呢，它不是真的纯绿，好，我们用770去做标示哈。那770呢是它的颜色透明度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来操作看看呢。我们就直接把这个 body 这个部分拿掉，好，到这里啊，这个肉的部分这个都不一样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来哦。我们先放到组件 center， 好 ，center 里面，好，那好，如果是你这个是你看哦，它的参数哦，这个是一个参数，参数后面还有逗点，参数后面，你不要去算它到底谁在最后面了，因为在data 里面呢，你只要是列表的，你最后一个就直接加这个就好了，你不用考虑它后面还有没有，反正就是后面有就再继续加，没有就算了啊，就直接结束。这个语言它就直接这样子就好了，所以你不用花太多脑筋去想说后面还有没有。好，那这个 center 里面呢，我们就因为它里面要放一个下一层啊，有一个 child， 它是我们是直接给它文字的组件 text 啊，第一个参数是它的内容啊，比如说 hello flutter 啊，类似这样啊，这是第一个参数哦。那后面的参数呢，就接着逗点啊，往下。好，那第二个接着有什么？它可以用 style 去定义啊。那我们需要有一个方法叫 text style。好，那 text style 里面呢，又有很多参数。那其中一个是font weight， 就是它的粗细。好，那我们用另外一个方法叫 font weight。啊，这个点，那里面哦，它就会出现各种不同粗细的这个常数，那也可以选了哈，看你要哪一种。啊，然后我们现在直接用粗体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然后你可以告诉他文字的大小 size， 我直接给他40啊，然后再来呢，我要给他颜色。再讲一次哦，我们在学 Flutter 其实都在熟悉它定义的这些东西。好，它定义的这些东西有什么font size啊，font weight 啊这些，我们直接了解说它到底可以设定哪些东西，那你就去设定就好了。那这个颜色的部分，你就可以选，看你要什么颜色。你也可以你可以看文字选，也可以看直接右边这边选。我们的 green 本来是这种颜色哈。但是现在我们希望说，我要给它改一下透明度，用700，好，这样就结束，好，一样，最后有一个逗点然后你对应一下那个刮弧，这个刮弧对应到哪里？对应到这里，这个刮弧呢对应到这里，检查一下这个刮弧有没有错。好，那我们跑跑看。这个注解它自己都会帮我们加上去，
就是这一段是属于 text 的，这一段这个是属于 center 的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们显示出来的。那你可以改一下，我如果不要用700的话，颜色有没有差？而且每次跑它就会需要点时间啊。好，有没有差？好，可以比较一下。好，各位练习看看。好，这是属于文字的部分，文字的编写。那你可以看到，其实你程式结构定义好，那你就去改你相对应的部分就好，其他部分你都不用去动它。那刚刚在修改的时候呢，各位有没有发现哦？你每次都要重新执行，对不对？你蛮耗时间的。然后再来一点，比如说你要定义那个字的大小啊，现在我们还没有对应边框诶。比如说你要字中啊，你要往左边哪里，往右边哪里，你用文字去定义，然后再来看结果，那样巧很慢呢。好所以有一个比较快速的方法，来，我们先带同学看一下。就是我们使用所谓的调试组件的工具，把这个东西打开那你打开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你的所有的组件，它会用框框起来，然后它跟周边的相关位置什么，它会有一些辅助线出现。好，那你要打开它要怎么办呢？你要把这个东西 import 进来，这个套件叫 rendering rendering。那我们现在进来这里，在最上面，我们把这个加进来。那加进来之后，好，第二个呢？第二个你要到这个 main 这里面写一行指令，叫做 debug 除错，对不对？除错，然后绘图 paint size 绘图的大小，把它启动 enable， 这个要等于 true， 这样好，就加这样指令好，那你再编一次看看有什么差别。在开发过程当中，我会建议各位把这个都打开，你有没有看到它的框线出来的，还有相对的位置也出来了，大小，再执行一次。然后你去看你这个环境呢，它会出现有一些警告讯息，它不是错误的警告讯息。那这个你可以不用理它了因为就是说，它这些组件有一些它会要求你要加上 constant 这些字那你可以依照它这个东西把它加上去。那怎么加？
有问题的地方呢，它都会有这个毛毛虫出现。那你移到这个毛毛虫上面，它会告诉你要干嘛，好，有没有？它叫你要加这个，你就把它加上去。哦，有问题的地方你就把它加一加。那还有一个错误，这里，哦，他说这个要加什么？要加 key， 啊，你就把它加上去。加上去之后，还有一个这里他说要加 constant， 哦，你就这样加一加，它这个就不见了。哦，那一样的哈，就再执行一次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有关怎么样打开除错模式，那你在做修正的时候呢，会更清楚哦，更直觉。好，那给各位。